那个袋子里面。他按着黑的。翻着黑吗？这不是李浩，那个。李浩是吗？对不起，他是敲他的头。对，也是李浩。漫画里面的人物。他不会劈呀，这个劈，然后劈开之后敲他自己头。这么厉害？还是敲到自己的头？漫画，就是很多都会这样演。他们要围大的，对不对？还没，不能加太快。对。这种。还有这种的。这种应该比较好用吧？要不然全部都你自己劈了。你是叫别人弄。我怎么看到这些？对啊，那里有钉子呢，为什么？正版的木头。你像把地瓜包一包，地瓜好像在车上。等下就顺便把它整一下。好。你看，钉子被切断了，厉害。那你那到时候斧头又要认磨哎，这个又不利。但是不要录太久了哈，录就好。你要录爸爸砍的。哦，这个很完整，真好，里面真白兮兮呀。哎呦。哦，里面白兮兮耶。漂亮啊。